8月27日至28日，国内首次利用 5G 加 8K 加 5.1 环绕声进行的冰上赛事直播试验在北京体育大学成功举办。本次活动是在北京市广播电视局指导下，北京体育大学联合北京电视台对2019国际女子冰球联赛首站比赛进行的直播试验，实现了 8K 摄像机拍摄、 5G 实时回传、 8K 大屏配合 5.1 环绕声立体呈现。超大荧幕，然后超高清晰度，然后摄域度也很高，然后它那个动态的那个就是亮度啊，包括各方面，我觉得技术环节都做得非常的好。整个传播领域正在面临一场深刻的革命啊，这个革命它的方向啊越来越清晰啊，那么至少要做到这样一种沉浸式的一种全方位的一种体验和感受。